资禅不是宗教，是解脱大法。卡达那亚法门是社团法人公益团体，是实证实修的法门，是开悟成道成佛最捷径的法门，能传离苦得乐得大自在的无上大法，能传大死大生重生再造的大法，能传一个答案能解开千万问题，传慈恩大法破除人相我相最得力的旗舰，传启开第三眼人人本具的法眼，用此眼亲见真理性命的实相，传无修修大法安心定心止息狂心增长智慧的无上大法，传密码圣号法界注册成就无上完美法身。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所要谈的主题就是资禅的法要，要就是钥匙了。我们每一个人有一个钥匙的锁，我们第一年有一个钥匙把它开，一开那不就开了啊？我们有千千万万的钥匙，就有千千万万的锁嘛，锁那个钥匙就可以打开嘛。所以一个钥匙配了一个锁，一个锁配了一个钥匙嘛。那么我们法要也是这样，但是我们资禅所说的钥匙就是金钥，我们就会问了，钥匙有金钥，那这个金钥有一个特别性嘛？为什么它会称为金钥？资禅的法要就是金钥，这个钥呢，一把钥匙可以解开所有的锁，不管你的锁有多少，一般一个钥匙可以打开一个锁嘞，但是我们只有一把金钥，就是这种，打开所有的锁，这是我们资禅要给我们的。这个钥匙我会给你呢，你拿了老师这个钥匙，你也可以解开所有的问题呢。所有的问题就是不离开这个一把钥匙就可以解开，所有的千千万万的问题就解开就好了。所以这一把钥匙我就给你了，你有了这一把钥匙，你也同样可以解开所有的问题。我们知道为什么有那么多的问题，人就是有那么多的心，这个心就是太多了啦，所以叫做在经典里面说一念三千呐，一念三千呐，哇，念头那么密密麻麻的，不管什么时候都在这样的盘旋。我们没有办法将这一个念头把它止息下来，但是老师来了，老师说有海就有浪，哪有海没有浪？不一定要有风才能有浪，不一定要有风没有风的时候浪也是我去过海边了，没有浪没有风的时候也有浪，不是有问题嘞。没有问题的时候，你应该产生很多的自己的叫做什么？叫做幻象未来。对，我们的痛苦就是执着过去。我们每一个人的痛苦就是执着什么？执着过去吧。还有一个就是幻象未来，未来都还没有到，那么你就在那幻想啊。所以你的头脑里面永远就是这个狂心，就是没有办法止息下来。所以我们称它为这些幻想，就是扰乱你的意识嘛。这个妄想就是制造很多的忧郁症、躁郁症、睡不着的主因嘛。
所以这一些心都是一种狂心。所以来到老师这边，老师没有，不是来把你这个妄想打掉，把这个让全部把它铲平了，这没有。老师有什么办法？老师的办法只有3个学：谛听、谛问、谛答。听，你从听的入门，所以我们从听入门，在佛经里面也说什么？声闻，以声闻声而日流，我们就是这样子啊。我们这法就用声闻，声音，闻就是听，用声闻声直接日流。老师带来的就是这个。所以你在听法、听问答的第一章的时候，就听的过程里面，就好像以刷，将你的所有的业把你刷掉。将你的无明刷掉，将你的尘埃刷掉。我们的心很多尘埃嘛，用什么办法来？用什么法来刷？透过老师从真理国度流露出来的声音，这个声音很了不起，这个可以洗刷你很多的尘埃。这个尘埃我们称它什么？称它为业，就是一个障碍，清洁的东西嘛。这个障碍我们称它为业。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很多的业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很多的障碍，但是没有人可以将这些障碍拿掉。所以有一句话说什么？所以每一个人所造的业，每一个人自己去承担。当然了，不说也是这样的。没有一个人能够帮忙你什么，你所做过的事都会记录下来，然后无时无刻就把它放映出来。所以我们就是被这样的一个思想里面所盘旋的，没有办法解脱了。那么老师来了，老师来帮忙你。不是从念头这边下手哦。我们的心就是轻浮在这个水面，轻才浮在这个水面，所以我们才称它为什么？轻就是浮嘛，叫做轻浮。你的心太轻浮了啦，所以随着个浪，你的心就随着个浪起伏高，你的心就低嘛。随浪直流嘛。随着浪起伏不定嘛，那么没有一个人能够沉下来所以沉就是重，重就能够沉嘛，轻就是浮嘛，浮了以后，心浮了，气就燥了，心重就是沉了，沉就是能够定嘛。那么老师来了，从地听而入门，然后让你的心沉到海底来。不在海面你有了重量，你就沉下来嘛。怎么产生重量呢？如果产生新的重量呢？那么唯一的什么办法让我们内在产生的这个重量？那么唯一的老师的话语。刚刚有说，老师的话语怎么会有这样的一个重量呢？老师的话语就是什么？就是肥料。老师的话语就是干枯的语录，老师帮你的心灵施肥，帮你的心灵除虫，帮你的心灵除草，帮你的心撒下语录。那么你心灵的那一棵树就会成长那么我们对于成长的时候，那么就慢慢的成长，那么你的心灵就会像阿里山的神木嘛，会长得很高嘛。问题就是所有的问题，你就是很小嘛，小的时候才有问题嘛。那你的心智很小的时候，一点点小事你就会发脾气，一点点的很小的事你就会起身很多的烦恼心。
为什么？因为你很小了。通过老师的这样的帮忙你思维，帮忙你的灌溉，你心会成长嘛。总有一天你会像大树一样，然后你就会站得高，然后看得远。台湾的台北市的101大厦好高哦，但是101的大厦把它变小了嘛。有人说101的大厦怎么变小？那么大怎么变小？那么唯一的就是我们在台北市没有办法将101变小。唯一我到阳明山，等到我阳明山，然后高高的，不管101大厦如何的高，它还会变成很小。所以我们所有的问题就是你不长大，你的智慧不升华嘛。所以今天所谈的知禅之要，就是让你长大，一切都没有问题了。你不要那么小好不好？你不要那么幼稚好不好？你很多的烦恼就是你太幼稚了啦。你长大一点好吗？所有的长大就是智慧的升华，不然的话，我们永远活在这样的一个，这个海面上，我们称它为狂心，做过的事都会在这个海面上，都在你的思维里面起起伏伏。我们没有办法，唯一的都要做这样的一个这个做过去的事情的果报。但是世界上没有人明白这个样的道理了。在经典里面有这样说了，那么说经典的这一个大德，这样的一个神圣的一个大觉悟者，他们已经都不在这个世间了。那么没有一个人就是能够这样的超脱出来，而老师来了，就是带给我们这样的一个钥匙。这个钥匙没有奇怪的东西，就是让你成长，你赶快成长。我不需要说叫你不要做这个，也不需要说叫你不要做那个，不要，我也不会推广说你就要有孝顺，百善孝为先哦，你们都要有孝顺哦。我们这边不谈孝顺，在资产也不叫你行善。等老师把你的心理成长了以后，你自己就知道了，看得很清楚，要做不要做，应该不应该，就很清楚了，就会慢慢的让你的心有了这份的重量，因为透过文化产生的这一份的重量，有了这个重量，你慢慢的就沉到海底来，然后你就会看到你的狂心。所以在一个圣命里面有3个特性，一个就是真理的完美，一个就是观众，一个就是演员。让我们活着，心就好像沿河一样，我们称它为做演员。但是我们有一个超越的觉知嘛，叫做观众。所以你在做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你有一个观众。现在所有的人，只有他会演戏，但是没有观众。他的心很野，但是他没有办法看到他的心。所以老师来了，没有过分的奇妙的传法，奇妙的说法，奇妙的知见。唯一的就是你来了，只要带耳朵来，让老师的华语来帮忙你。那么，当你真正的接受老师的话，你就会成长。你成长了以后，就有这把钥匙，所有的问题都不要解决，因为你长大了。那就是我们今天所要说的，希望我长大，只要你长大了就好了。用什么办法让你长大？唯一的就是老师的华语。等你长大了，那么
所有问题就解决了啦。所有问题只有你太小了。那么你赶快长大好吗？那么老师愿意你会变成大巨人，谢谢。